让二强加快频率啊！二强就当破手。赵合一那边有口，但我考虑大部分都是白练口，不应该再练那个窝子。要么二强在上边，这个刘斌在下边，这个下风，让赵合一过去。哎呀，前方暂时吃紧啊！虽然说心态这个很平和，但是看着他们的操作，不免产生了一些焦虑。这种焦虑就是他们年轻人的经验不足。在自然水域钓鱼，我量比较大啊！你就是钓鲢鱼，钓其他鱼也是得大。这个我不知道他们做的到不到。第二个呢，他们昨天是合在一起了。风雨交加，今天呢又分开了，所以说分和合都是需要的。往往什么时候该分，什么时候该合，又是他们考虑不到的。二强拼了命了啊！赵合一那里有口，他们应该合二为一。二强体力还是相当棒的，把他练力上一点。这个刘斌和这个赵合一左右靠下一点钓。所以说，这种措施是必须要去想到，而且要去做到，配合必须默契我非常赞赏二强的这种拼命精神，我也非常欣赏这些人的这种意志，但是往往经验不足，钓着就不免产生一种厌战或者一种阴阳的感觉，是我担心的。